你恨我，我以为你不愿将他生下来，你的小被子都发霉了吗？今天终于有太阳了，快起来，把你的小被子拿出去晒一晒啊。远方照亮儿子天荒，人间暖阳初上，谁家欢乐鸟，是我小小少年郎。为什么我儿子死了？你能沉水太长，你何用计较我的过程？何方何方披甲一着红妆，何方初见芳心错付痴情郎，何方烈火焚衣美染何香，何方三清这浮生一场。何方同饮小江流水属于我家，何方三人同堂共赏明月光，何方沉醉梦长。他呢？他在哪里？你是听说他死了特地来为他收敛尸骨的吗？阿宁，也不是说我对不起你，你要看这老天爷怎么来报应我吗？你怎么能心死？你想让他说什么呢？听说你两年没见到宋宁了，我再让你看看他当年的模样如何。好好的交给你，请一定要珍重啊。